打破囚笼，血洗太华，迎回黄羽大人。清楚吧，这是没有羽翼的痛苦。吾身负重任，没工夫与蝼蚁们多消遣。飞吧，小蚂蚁！听说你们最喜欢打木桩，来打打这个。飞吧，小蚂蚁们，归顺于吾吧，他们不值得你守护。守护。
顺于吾吧，他们不值得你守护。飞吧，小蚂蚁们！这些没有妖力的走地鸡，归顺于吾吧，他们不值得你守护。赤霞传人真是一代不如一代。
为黄羽大人。清楚吧，我是没有羽翼的痛苦，不身负重任，没功夫与蝼蚁们多消遣。飞吧，小蚂蚁们！我打木桩了，来打打这个，飞吧，小蚂蚁们，归顺于吾吧，他们不值得你守护。归顺于吾吧，他们不值得你守护。小蚂蚁们，无法释放，无法释放。飞吧，小蚂蚁，归顺于吾吧，他们不值得你守护。无法释放，无法释放。这些没有妖力的走地鸡，归顺于吾吧，不值得你守护。
终有一日，你们会活着见证太华山岛群妖尽出。